一条微博能有上亿次的转发，一个网页要多少点击量都可以买到。当前，暗刷流量在某些领域已经形成了完整的产业链。暗刷流量合法吗？因刷流量而产生经济纠纷，法院会如何判决？5月23日，北京互联网法院公开宣判全国首例暗刷流量案，宣告这些问题的答案。被告徐某因需要增加一款软件的虚假访问量而联系到原告常某，双方签订服务合同后，徐某却因为没有履行后续付款而被常某诉诸法庭。当天下午，法院一审判决网络暗刷服务本身违反法律禁止性规定，合同无效，原告不仅没有索要到欠款，还被收缴之前非法获利10000余元，同时被告也被收缴非法获利30000余元。《中华人民共和国合同法》第52条第4项规定，有损害社会公共利益情形的，合同无效。《中华人民共和国民法总则》第153条第2款规定，违背公序良俗的民事法律行为无效。双方当事人订立的合同，进行暗刷流量交易，损害了社会公共利益，违反了社会公序良俗，应属绝对无效。当天，北京互联网法院对该案审判过程全网直播，并请专家作出解读。庭审过程中，暗刷流量技术及互联网领域隐秘的潜规则被全盘呈现，原被告双方都被收缴非法所得的判决结果也为公众上了一堂生动的普法课。我们说用揭开冰山一角都不为过，通过这样的一个审理呢，大家知道暗刷是怎么回事，所以我觉得这个案件它的特殊性就在于我们终于等到了一个可以对黑灰产业这个地带进行司法介入和司法治理的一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据悉，庭审结束后，法院也会向行政监管部门发出司法建议，与有关部门联手，共同维护营造清朗的网络环境。